各位，刚才在我们敬拜当中，我就思想，我思想一个问题，就是到底神的话有没有人要听？啊，这个很基本的啦。我有一个这个朋友啊，他是传道人啊，我请他来这里讲过道啊。他现在来教会不讲道，他说没有人要听，他跑去种菜了。那我也想到这个以色列人在耶稣降生之前，有400多年哈，上帝不讲话，因为没有人要听。当然那400多年，以色列人很惨，是不是？被掳了多少次啊？换了很多主人啊！先亡于亚述、巴比伦，然后波斯，然后什么希腊，最后是罗马，是不是？耶稣在的降生的时候是罗马帝国啊殖民他们啊。当那个时候约翰出来的时候，哇，大家都跑去听他讲道。他不是找这个最大的体育馆啊，或者是什么最大的这个大饭店啊、大的会议厅啊，他跑到旷野没人的地方，大家跑去，为什么？400-500年没人听到神的话，大家要听啊！他那个时候正好是为主预备道路啊，他比耶稣早半年出来啊，他的角色就是预备他的道，修直主的路啊。我也在思想我的角色是什么？因为我刚才讲还是退到一个最低点啊，就是在我们当中，如果有一个人想听神的话，我都要认真的讲啊，不希望辜负你的这个渴慕的心啊。那我们刚才读的圣经啊，不晓得你读了这段圣经啊，明白没有？那我取其中的一句话，就是耶稣基督并他定十字架做我的讲题啊。刚才我们在念的圣经里面，是保罗对哥林多教会讲的啊。我在你们当中啊，不知道别的，只知道耶稣基督并他定十字架。那为什么这样子呢？当然，今天我要讲，除了当然讲哥林多教会的问题啊，基本上还是要对各位有帮助啊。那这幅图画，听说是在希腊的博物馆被偷了啊，价值3000万美金啊。那有关耶稣，那我们如果从这个文艺复兴以后，很多的艺术家啊，不管写诗歌或者画画啊、雕刻，怎么样？拿圣经做题材。那圣经是最好的题材，因为圣经诉说的都是永恒的故事哈。所以一张名画能够名留千古的话，不只是要画的好，那个内容很重要，那个意义很重要啊。那我们今天当然不是在欣赏这个名画，这个名画背后讲的是什么啊？当然，我想更重要的还是神自己啊，他的话。以及对我们的这个救恩，当然我们今天要讲这个哈，耶稣基督并他定十字架。我们从这个哥林多前书的2章1到10节，我们刚才念了一遍了。那这段经文的大意啊，我每次讲到啊，我是盼望就是要根据圣经啊，圣经是一个坚固的磐石啊，神的话永不动摇的啊。人的话，你引用人的话，那个人的话，我们只能参考，只能佐证啊。这个很重要，所以我盼望就是，你看一些好的讲道，基本上根基是在神的话啊，不是他自己先有一个理念，然后把这个神的话拿来凑出一个很有说服力的讲章，不是的啊。那这哥林多前书第2章，当然前文当然是第1章啊。那第1章提到什么呢？第1章提到是什么？
提到定十字架的基督是我们人的智慧没办法了解，那人的智慧本来就很有限。我在想这个问题的时候，我发现就是我每次讲到为什么有时候讲的是比较长，就是我觉得太多这个是伟大的，这是智慧奥秘在里面啊，是我们很难理解的。那透过这么短的时间要把它表达出来，也是非常的受限啊。那保罗当然在这个哥林多教会讲很多宝贵的信息哈。那他对哥林多教会，他为什么要提到这个人的智慧呢？等一下，我会提啊，他们当中有分党，高举这个人，高举那个人啊。所以保罗提到这个我们福音最重要的东西，就是定十字架的基督，是人们没办法用他的智慧了解的啊。所以保罗讲神的奥秘啊，他说什么？我在你们当中啊，特别在哥林多教会当中啊，他不用高言大志啊，他只传基督被他定十字架。而且呢，面对哥林多的信徒，保罗显得又软弱又惧怕。他软弱什么？惧怕什么？就深恐他们信心建立在人的智慧，不建立在神的大能。我刚才想这个哈，也许各位都觉得，也许哈，我只能猜，也许你们认为我比你们稍微聪明一点哈，我也真怕这一点，只是因为我比你聪明，所以我在这里讲到是。如果你讲到没有神的话，没有神的能力，讲这些智慧的东西啊，我告诉你，这是很聪明的。我在美国念书啊，搞资格考还跟着偷了几层皮啊，才考过啊，考了3次啊，有那个真正的高手啊，从中国大陆来，一下飞机啊，第2天考试就考过了。这世界上高手很多，还有一些印度的人啊，数学好的很，所以人要比这个智慧啊，比这聪明啊，人外有人，天外有天。但是人的智慧、人的聪明，却没有办法了解基督被他定十字架，所以这是我们福音的中心啊，这很重要的啊。但这个里面，保罗强调不是在讲智慧，在讲神的大能啊。等一下我们会提哈，他就深恐人从这个对福音的了解是什么？是想出来的。所以当然我们知道中国大陆有一些信徒，他们是所谓的文化基督徒是高水准的，文化水准很高的，文化水准很高的，很多宗教的这个 low class 水准太低了，基督教水准比较高。你看那个教会气氛多好。人感觉这些人好像很高尚啊，大部分也是很有学问、很有地位的啊。像我这么有文化的人，应该参加这种宗教。这是好像他参加政党一样，他选哪个党，这种人其实没有得救了啊。但是保罗说呢，假如对属灵成熟的人，就是他所谓的完全人啊，他也讲智慧，但是仍然不是讲这世上的智慧啊，是讲神奥秘的智慧。这个是神万事以前预定我们的荣耀，是他讲的神奥秘的智慧是围绕在这个点，是神万事以前预定的，神有计划的，要我们得荣耀。这件事情等一下我会介绍，非常重要。这是世界的领袖人物啊，不能知道啊。他讲世上有权有位的，就是世界的领袖人物，否则他们不会定主耶稣十字架，对不对？当然今天也是一样。这世界上有权有位的这些企业家、这些政治人物怎么样？大部分觉得他有钱有权，这个比较实在，他不会信耶稣。那神的奥秘的智慧是什么？我们今天能够领受是神借着圣灵向我们显明的，因为圣灵参透万事啊，包括神深奥的事。所以今天当个基督徒，我们感谢神啊。你只会越来越有智慧啊，但是我觉得智慧当然是很棒的啊，更重要的会越来越有能力。这个有机会我再提啊。哥林多前书1、2章就是讲到基督被他定十字架，这是人的智慧没有办法了解的。
何况人的智慧太有限了，而且也是将要败亡的啊，这是将要败亡的人的智慧。那哥林多前书1章，我今天讲第2章的这一段啊，1章3章正好前后呼应啊。一个很重要的，这里讲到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题目，就是讲智慧嘛他说，就如经上说，我要灭绝智慧人的智慧，废弃聪明人的聪明。智慧聪明其实是好的，但是在神以外没有智慧，在神以外没有聪明。他们搞到最后都是败亡，将要败亡。在地上有权有位，那他想尽了很多种办法。他当然有努力，当然甚至还比别人更聪明。像我们中国人还讲，还崇尚厚黑，更厚更黑，怎么样？最后都是败亡。笼中我罗也我哈。哥林多前书的3章就是这个2章的方面，因为这世上的智慧在神看是愚拙的。如经上所记，主叫有智慧的中了自己的诡计。最近这个食品，这些黑心的问题啊，我觉得我们中国人太聪明了。前阵子又是塑化剂，在大陆有什么假奶粉啊，黑心的食品，现在搞一个毒淀粉。我不晓得搞这些事情的人自己会不会也吃到？想恐怕也会，是不是？要么他一切都是什么呀？很小心啊。在外面餐厅都不吃，在外面买东西都不吃，是不是？主教有智慧的人中了自己的诡计，那种有智慧都是人的智慧，败坏之人的智慧。今天这个世界就是这样。你知道现在的骗术很高明，厉害的，太多了。有的人用什么？这个说，这个包裹啊，因为下雨啊。这个地址电话，地址搞不清楚了，只有电话，他其实是随便打或者是他知道的打个电话，他手上有电话没地址，要送给我说因为这个下雨天了，这边告诉他地址要送来，因为有人你订的东西或者他们公司订的送来就交给签个字，他就走了，打开一看，就是2包茶叶或者是后来要敲诈好几千块、几万块，要不然他就告你，哇！他这个人的智慧，败坏这人的智慧，当然没有什么可以说这个有对人有什么好处，这是败坏这人的智慧。我说什么重要，什么不重要？犯罪人都是愚昧，那今天全世界几乎都是愚昧的。我说。如果一个人连什么事重要、什么事不重要都不知道的话，那当然不可能算是有智慧了，对不对？我告诉你，几乎全世界都是这样。所以说孔子说：“知所先后，则近道也。”知道东西重要不重要？当然，这世界的人他会比较，是不是？1000块当然比100块重要，是不是？这个当然会，这是相对性的。那什么最重要？搞不清楚。我说整个宇宙最重要的是什么事啊？当然就是神看为最重要的事，不是你看为重要的事。你看为重要的事不重要，我告诉你，你看为重要的事情，将来不要说将来，搞不好不久你又看为不重要了，是不是？所以整个宇宙最重要的事情就是神看为最重要的事情。这个各位阿门吗？阿门。好，那。神看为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事情呢？就是神借着基督钉十字架完成他所预定的救赎，使我们得荣耀。这件事情是神看为最重要的。这件事情他也是透过圣灵让我们知道这件事，透过圣灵向我们显明这件事。圣灵的工作就教导让我们明白，这个事情是最重要的，神看为最重要的。如果这一件最重要的事情不知道，你再有权有位，都是傻瓜。这个愚拙的意思就是傻瓜，因为他们所做的一切，你建立你的帝国，大企业，或者是像拿破仑这个亚历山大甚至这个
交的这些人，他所做的一切怎么样？败亡，结果就是败亡，是不是？毫无价值。为什么？因为这些人不知道什么是最重要。各位，你已经得了神的救恩，你知道这个是最重要，但是我不知道你认不认真。如果你不认真的话，我还是认为你还是不相信这件事是最重要的。我举个例子啊，要结婚典礼啊，哇，那太多事情要做了，对不对？从这个发帖这个订喜饼什么的开始啊，太多事情要做了啊，整个婚礼进行着啊。那你觉得这婚礼中什么最重要啊？婚礼中什么最重要？是这个啊，这个完美的程序吗？是哇，传道人这个婚姻在婚礼中的正道吗？还是献诗的诗班吗？哇，还是别人这个对祝福的祷告啊，或者是喜宴的那个排场吗？或者是亲友来了很多这个祝福吗？或者是哇这些鲜花，这一切统统都不重要，对不对？最重要的就是把心爱的人娶回家，这件事情最重要，是不是？那个过程，那个花丢到一边没有人管了，是不是？那些餐桌吃的杯盘狼藉，那个就没人管了，是不是？那都不重要了这个一场热闹过去最重要的就是把心爱的人娶回家了，这件事情是最重要的。所以你看这电影怎么样？这个最后这个新郎开车，这个新郎走了，所有的人在后面，他通通把那花都丢给他们了，对吧？世界末了的时候，在神看什么都不重要了，最重要的就是羔羊婚宴中怎么样？羔羊迎接新妇，新妇就是我们今天讲的新娘就是要把教会接到新耶路撒冷，这件事情神看最重要的。天地都可以毁掉了，对吧？那个时候就是救恩的完成了，教会被提了，我们也在其中的。那这件事情相关的这个事情都是重要的其他的通通不重要，真的通通不重要。连那个新娘穿那个白纱，多漂亮的白纱，踩脏了就脏了，对不对？就还给这个礼服上，这通通不重要。你在婚前觉得哇，这个太重要了，不能怎样，这个花边要怎么样，这个怎么打扮，要配合这个化妆什么的。我告诉你，这通通都不重要，是不是？这个世纪的婚礼，真正的就是羔羊的婚娶，在最后我们在那个荣耀里跟主相会，进入新耶路撒冷，这一件事情是神救恩的完全，这个是最重要的。所以，如果我们谈智慧，不知道什么是最重要，谈了白谈，是不是？以前那个钞票什么金圆券大陆要快沦陷的时候，哇，金圆券比那个以前的国币更重要，因为这个就是有黄金本位什么，这个就是代表黄金。我告诉你，大陆沦陷通通不重要，代表黄金，你跟谁领啊？你们晓不晓得？我爸爸刚到台湾的时候，那时候还小，我们家有不知道多少亿拿来当币子一张1000万，一张1000万。哇，我一数那时候我小学不晓得1000万怎么数一整墙币，拿来当币子在贴。这世上是什么事情重要，什么事情不重要？如果我们搞不清楚你就是糊涂了。不要谈智慧，对不对？哥林多教会的信徒以为他们分门别党，高举人的智慧，保罗却传十字架的道理这在1章的18节要讲的十字架的道理，在灭亡人看为愚拙。因此保罗在他们中间，他说什么？他说话讲道，不用智慧委婉的言语这个今天第5章第2章的第5节第10节你看做到
第4节就知道，他不用智慧不用人，但是用圣灵和大能，要叫他们信不在乎人的智慧，在乎神的大能。告诉你，神的大能，神的大能啊！等一下我会解释。我们人对神的大能真的有什么了解？什么叫做能力都不了解啊？以为这个哇，这个很有权利，很会做什么大事那种能力啊？等一下我会解释为什么神的大能甚至比智慧还重要啊！而且1章的21节说，神乐意用人啊当做愚拙的道理，也就是十字架道理，拯救那些信的人。这个是神的智慧，这是神的智慧。所以因此我们要思想啊，为何保罗啊，他宣传神的奥秘啊，却向哥林多教会的人，他说我在你们当中不知道别的，只提这个基督为他定十字架。为何十字架道理在人看为愚拙，又是神的智慧呢？我这几个问题就是等一下我要讲的这个架构重要的3个问题啊。而在完全人中，保罗提的智慧到底指的是什么智慧啊？第一个为何保罗宣传或者传讲神的奥秘却向哥林多人只提基督为他定十字架？哥林多比较特别其实他们等一下我们会提了他们的背景原因我们先了解神的奥秘是什么。当我们从以下几个经文来了解一下因为保罗他说人应当以我们为基督的执事，这个执事应该翻译成宣教士不是教会的执事为神奥秘史的管家他做宣教士他管什么事？还管神的奥秘，厉害了！我根本不知道有没有一些宣教士，他以这一个为他的一个重要的我们说这个事工的一个根据保罗是基督的执事，我的执事宣教士，是神的管家，专门管神的奥秘史。一般教会的执事，有的管财务有的管总务有没有？对不对？这不是这个执事没有翻译，是一个 ministry 这个字以弗所书3章9节他又要使众人明白，这历代隐藏在创造万物之神里的奥秘是如何安排的这是保罗的工作他说他要叫众人明白。过去历代已经隐藏了这是保罗工作，让人明白神隐藏的奥秘。神隐藏了不知道多少代，多久了哥罗西书1章27节，神愿意叫他们知道，这奥秘在外邦人中成了何等丰盛的荣耀，就是基督在你们心里成了有荣耀的盼望。2次提到荣耀刚刚我们提到就是神这个在万事以前预定我们的荣耀这件事情这个奥秘现在神愿意让人知道以前不是，以前是一个隐藏的奥秘，为什么现在要让人知道？那个时间点在哪里？时间点就是基督完成救恩的时候，那个时候进入末世了，无限的向我们开启。我们今天这个时代的人，神乐意向我们显明他所历代隐藏的奥秘，而这个显明到今天已经差不多2000年了，当然是更多的显明了提摩太前书3章16节保罗讲到第3章快完的时候，他说什么呀？大在近前的奥秘，无人不以为然，就是神在肉身显现，被圣灵称义被天使看见，被传于外邦，被世人信服，被接在荣耀里。你知道这个奥秘是什么？这个奥秘，整个奥秘就围绕在耶稣基督的身上。所以为什么耶稣讲到一句话这个犹太人说你还不过50岁，你见过亚伯拉罕吗？他说什么？
他来到地上的时候，这件事情在1800年前，亚伯拉罕就欢欢喜喜仰望我的日子。为什么？亚伯拉罕到神那里去啊，很多事情还是不明白啊。为什么？耶稣还没有道成肉身来成就他的救恩啊。亚伯拉罕要有一个子孙是怎么样？是成为基督的这件事情还没实现，所以他欢欢喜喜仰望我的日子，仰望了1800年。所以这个神整个奥秘的开启围绕在耶稣基督的身上。神奥秘就是基督，最后被世人信服，被接在荣耀里。被接下来，他是先出熟的果子，末了我们也要被接在荣耀里。这个就是耶稣基督定十字架完成救恩所预定的这件事情。这是大哉，这个讲大哉，就是这件事情是多么的伟大的一件事情。我们今天基督徒，你不要不喜乐啊，你生活也许不顺利啊。你要看大，看重要的事情，那个你已经拥有了，是不是？今天这些王永庆的儿子，他们都分到不少的家产了，对不对？恐怕这些王永庆的下一代、第3代也许也有些小孩，对不对？多少亿的家产，不要为掉了10块钱在那里哭吧。他们家的人会不会掉了10块钱会哭啊？我想你也不会吧。你知道什么是大，什么是小，什么重要，什么不重要。今天基督徒，你不要因着你的生活不顺利，将来难过。那是小灾小重要的事。这个大灾近前的奥秘是什么？我这个告诉你了，这个奥秘围绕的是耶稣基督，他被世人信服，被接在荣耀里，他是出手的。将来你也要被他接到荣耀，这件事情是我们近前的奥秘啊。哥罗西书2章2节，我这个蓝色的就是圣经的奥秘，蓝色的属天的奥秘。要叫他们心得安慰，因爱心互相联络，以致丰丰足足在悟性中有充足的信心，使他们真知道神的奥秘就是基督。保罗对哥罗西的教会这样讲他传的道是要帮助人悟性充足，就是让你可以领悟神的事情使你们真知道神的奥秘就是基督啊。那我们今天读的就是在第7节，第2章第7节我们讲的乃是从前隐藏神奥秘的智慧，就是神在万事情预定使我们得荣耀。所以保罗在完全人中，就是在属灵上比较成熟的人中，他要提这件事情，他要提神奥秘的智慧。然后保罗对哥林多教会提什么？他说他提的这个神的奥秘，当然其实内容还是差不多他没有用高言大志。保罗为什么不用高言大志呢？保罗我告诉你可能他讲的道比我更精彩，不知道几千万倍努力了他在灵里面他是有能力的，他要讲高言大志，他也是有资格的。那为什么我说他有资格？他在当年他说我比同岁的人更有长进。他找的一个他的老师是当年在犹太教就拉比当中的领袖加马列这一个圣经教授。这个加马列不但是有学问他还有地位，有没有？使徒被抓的时候，他讲一句话，这使徒就被放了，有没有？你如果看《使徒行传》，你看保罗的老师是何等的人物但是我告诉你，保罗还超过他的老师。为什么？他的老师不信耶稣这一切旧约的律法，这些他的这些解经的资料，这些什么东西，通通还在蒙蔽的里面。在那个时候，在什么？他在神隐藏奥秘的那个阶段里。保罗不一样
基督已经向他开启了，是不是？他整个的旧约就通了啊！他发现神的奥秘就是基督，所以呢，他跟他的老师来讲，真的就像大卫在这个诗篇119篇讲，我比我的师傅更通达，是不是？我比老年人更有智慧，是吧？你今天也可以啊。我们今天活在今天这个时代，你比以前的人更通达，更有智慧。为什么？因为上帝这个奥秘的真理，逐渐的向我们开启。我不晓得人真的是愚昧啊，愚钝啊。搞到1500年以后，这个因信称义的道，保罗已经讲完了，过了1500年，马丁路德才把它发扬出来，这个天主教的人眼睛才打开，否则他们要治马丁路德一死，是不是？那今天更是啊，神透过他的众仆人，神透过历史的解释，圣经今天已经更向我们开启了。这个奥秘就是基督，越来越显明了。今天我告诉你，如果是我们世界末日是半夜12点的话，现在应该是半夜11点58分了，差不多7、8分了。主快要来了，所以主要来之前怎么样？他一定要让他的圣徒更多明白他的奥秘，更多认识他，更多欢喜迎接他的再来。不然你在地上干什么？你搞你的学问，你搞你的这个企业，你搞你的你搞你的这个什么艺术也好，或者是你去从政，甚至是从医，都是次要的东西。所以基督徒你应该明白，神什么东西看为重要。那保罗怎么样？基本上跟他们说，我在你们当中不用智慧，我要免得怎么样十字架道理落空了他只传基督并他定十字架，但是基督并他定十字架，其实已经包括了神启示的奥秘最大的一部分，因为神的奥秘就是基督嘛，我刚刚讲了他定十字架是叫人跟神连接，基督跟我的关系怎么建立起来？是因他上十字架，是因他上十字架，否则他跟我的关系，因为他上十字架救赎了我这个罪人，我该死，要救赎了保罗在罗马书5章9到11节就解释了这个事现在我们既靠着他的血称义，更要借着他免去神的愤怒，因为我们做仇敌的时候，做谁的仇敌？做神的仇敌且借着神的儿子的死得以神和好，既和好就更因他的生得救了。因为我们做仇敌的时候，且借着神儿子的死得以神和好，既和好就更因着他的生得救了。我们搞了2遍这个就是耶稣他流血在十字架上完成的保罗传的就是定十字架的基督对哥林多人来讲，他就强调这个十字架的道理，就是这个道理因为十字架的道理在灭亡的人遇着在我们得救的人是神的道理，真的是神的道理。今天我们的信仰蛮强调智慧的，没有错。你特别看箴言书，蛮高举智慧的但这世界很无奈，就是你看这世界的政治是怎么样有权的人没有智慧，有智慧的人没有权利，是不是？因为智慧跟能力常常不能摆在一起。我告诉你，就是能够摆在一起，就是我们的福音。智慧跟能力摆在一起。当哥林多教会强调智慧的时候，保罗就他们当中提能力。又有能力又有智慧，那当然就能够成事了，对不对？有智慧，你知道怎么样才能够赚钱投资你只要给我1亿我们有1亿你就在来做梦对不对？这里有好几亿的人就没有智慧，投资被人家吃掉了，是不是？智慧跟能力
保罗对哥林多教会的人就要讲能力，所以他讲到后面，他说在完全人中还是要讲智慧的啊。那哥林多的人为什么爱讲智慧呢？哥林多是希腊南方的一个大城，也是商港。那里的居民除了商旅之外，大部分应该是本地的希腊人。那哥林多前书1章22节是什么？犹太人要看神迹嘛，希腊人要求智慧啊。所以哥林多信徒当然他们都是高举智慧啊，果然不错啊。这个在第1章保罗就提到，他们当中分门结党，我是属保罗的，我是属亚波罗的，有没有？啊，属这个属那，就是高举人的智慧啊。所以哥林多这些希腊人，他们高举智慧，保罗反而不用高远大智，啊，他传讲的方法呢，也不用智慧委婉的言语，所以要叫他们的心不在乎人的智慧，在乎神的大能。所以今天你信耶稣啊，你不要建立在你想通了，我告诉你，你想不通的。你要不信试试看，你觉得你想通了，我要考你几个问题。我3个问题就叫你哑口无言啊，哑口无言啊。为什么？今天的信啊，你必须经历神的能力，把智慧靠不住，而且你的智慧、你的想法一直在变的。当然也是好事啊，今天越来越好，越来越有智慧啊。但是爱强调智慧的这些哥林多人，保罗却在他们当中，对吧？在乎神的大能啊。即使这样，保罗因此就强调十字架道理，因为这个道理是神的大能。那有关神的大能，我提几个经文哈。按圣上的灵说，在罗马书1章4节哈，因从死里复活，以大能显明是神的儿子。保罗讲到福音，福音就是耶稣基督啊，是因他从死里复活，用大能来显明他是神的儿子。这个福音不是讲一个道理啊，你要悟不通，你再悟下辈子，悟几千年，看能不能悟通啊？修炼，哇，看能不能修到什么？修成正果？不是的。你要建立这个能力。所以我们所信的不是单单在这里，你思想，你看你这个脑袋运作的，哇，现在电脑都是几个 GHz 啊，不得了了。你们知道那个电脑，它那个 CPU 在 run 的那个速度啊，那今天一个小的这样一个小电脑，就比以前一仓库的那个电脑运算机啊，它快多了。啊，这个不提了。但今天我们的信仰不是靠你在头脑里面 run 出来的，不是。白告诉你一个信息，告诉你一套理论，然后你在那 run，结果说，有道理，所以我不信，不是的。你要经历神的能力。好，我们看哥林多后书的13章4节，他因软弱被钉在十字架上，却因神的大能仍然活着。啊，这个讲他的大能是他复活，我们也是这样同他软弱。保罗讲我们也是这样同他软弱，是保罗认为我们也一样在人的软弱里面，但因神向你们所显的大能，必与他同活。啊，所以保罗他经历神的大能，他虽然是软弱，他却是怎么样？这个放胆的传福音了啊！腓立比书3章21节，他要按着那能叫万有归服自己的大能，将我们这卑贱的身体改变形状，和他自己荣耀的身体相似。这是讲将来复活啊！耶稣基督啊，他这个死里复活以后怎么样？显出那个能力就显出来了，万有归服自己，万膝要向他跪拜，万口要向他承认。不向他承认，不向他跪拜，就到地狱里面去了。啊，他有这样的能力跟权柄，所以耶稣复活以后怎么样？他说什么？天上地上一切的权柄赐给我了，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是不是？权柄是比能力更重要的东西啊！是不是？
我说当一个王子，一个太子，可能10几岁，没有什么能力啊，搞不好一把剑都拿不动啊，是不是？但大将军有能力嘛，要听他的，为什么？他有权柄嘛，是不是？权柄比能力更重要。你赶鬼要用权柄还是能力啊？我告诉你，用权柄啊，能力你根本比不上鬼啊，鬼太厉害了，是不是？你要用权柄啊。当然，我们也有神的能力在我们身上，个人能力，神赋予的这个属灵能力，可能跟人不同啊。保罗就是要这些弟兄姊妹经历神的能力。希伯来书2章10节，儿女既同为血肉之体，他也照样亲自成了血肉之体，特要借着死败坏掌死权的，就是魔鬼。怎么样？保罗全讲能力啊，他死在十字架上去显出能力。为什么十字架是神的能力呢？就是你看，他可以借着死，他死，你看你以为他软弱啊，他血肉之体是软弱，但是呢，他借着死败坏掌死权的魔鬼。这个我们很难理解啊，是不是？那这是神的智慧啊，在十字架上，耶稣基督显出来是软弱。却看不出那个能力，为什么？他透过了他顺服神这样的软弱，神怎么样？神的高他可以践踏蛇和蝎子，就是魔鬼，他败坏掌死权。所以他在十字架上死了，复活的时候就证明他得胜啊。所以十字架是神的能力。罗马书5章8节，唯有基督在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为我们死，神的爱就在此向我们显明。我为什么引用这么多圣经呢？我告诉你，圣经神的话啊，人的解释你要当心，但圣经神的话你却可以直接相信啊。当然有时候要经过一点解释，你才相信，知道它。所以这是我们传道人的责任啊。这里十字架要显出什么能力呢？显出神爱的能力。神的爱向我们显明。这世界上，我们讲能力，最大的能力是爱，是不是？为什么推动摇篮的手是什么？是统治世界的手啊！道理在这里啊，爱的能力。我们以为这个推动摇篮的手，妈妈的手多大的能力啊？没有错，你看不出来。但是他推动摇篮的时候，这个儿子，将来恐怕你很难，可以说限制他了，是不是？说不定他就是将来的统治者，是不是？爱是神最大的能力表现之一啊，在十字架上向我们显明。我们还做罪人，我们这个人，我该死的是我们，但是他替我们死，神的爱向我们显明。这件事情，我们能够了解这个十字架是神的能力吗？我们恐怕等一下我们再提了啊，太重要了。第二点。为何十字架的道理人看为愚拙，却是神的智慧呢？啊，保罗讲的啊，神乐意用人看为愚拙的道理来拯救人，这就是神的智慧。那在第1章啊21节啊，这个我们没有读第1章啊，世人凭自己的智慧既不认识神，神乐意用人当作愚拙的道理拯救那些信的人，这就是神的智慧。没有。人看为愚拙的，反而是神的智慧啊！世人看为愚拙的道理，我告诉你啊，为什么把十字架的道理当作愚拙？理由太多了。我把我知道的告诉你们啊！我是在电视上听到了一个这样说，这个没道理吧？那该死的是我们这些罪人啊！该死的让他免死，那神的儿子没有罪，他去死啊！这种不公不义的事情，犯罪的不用受罚啊！神来处罚他的儿子，
这是什么道理？有人醒过来了啊。好，第二个，如果耶稣是神，他有能力啊，直接去对付魔鬼啊。魔鬼不是还有没有犯罪吗？这个世界的乱源是魔鬼啊，那你去制服魔鬼啊，再来救我们嘛，是不是？可不是搞了半天，你自己去死了呢？这是什么道理啊？好，再来一个就是，就算耶稣可以代死，那何必死在十字架上呢？你选一个比较舒服的死法吧，何必选一个这么残酷的死法呢？是不是？而且呢，你也可以假设的，他不是行神迹吗？他行一个神迹，麻醉自己一下，他就不动了，是不是？但是耶稣的一生让我们知道一件事情的吧，他没有为自己行一件神迹，所以我们知道他在十字架上不是装的，是真的，忍受了那些痛苦啊。还有呢，当然我不是跟你们提过有人这个不信耶稣了，那个理由千奇百怪的多有人看约伯记不信耶稣了，这个没道理。上帝跟魔鬼在打赌，拿约伯来跟魔鬼打赌，他约伯吃了不少苦，这种上帝你信得来吗？当然我讲的是这个十字架的道理，人为什么看不起我们？反正这些十字架的道理好，那耶稣他来到世上，我们知道他为什么不结婚呢？你看亚当堕落了，最后他的后代洪水灭掉，拯救挪亚一家的人，从头开始了。挪亚这一家总是基督徒了吧？总信主了嘛，对不对？结果又完蛋，神又重新拣选亚伯拉罕。为什么？这个挪亚的子孙后来搞巴别塔要背叛神，神又是拣选亚伯拉罕，拣选亚伯拉罕要祝福他的子孙成为神的子民怎么一直堕落？也是一直堕落，就连这个他们变成一个国家的时候，在埃及变成大概有200多万人的时候，他不是要出埃及吗？在旷野，上帝就是想要把他们杀掉，要立摩西的子孙有没有？当然，摩西祷告不要这样后来神什么？神就没办法，就干脆就把这一代灭掉，让他们的下一代进迦南。所以那一代的人经过40年，为什么？他们都不信呢？进了迦南地区看这么漂亮的地方都不信呢？为什么？哇，他们觉得那里人都是巨人他们很害怕不相信神不去或者后来想要立摩西的子孙呢？好了，没有，那个摩西要求神不要这样做了神后来就是让他们这一代的人灭亡，下一代的人进去以后一样搞律法给他们搞了1000多年，差不多将近1500年，最后怎么样？我不是说吗？整个国家灭亡，对，是不是？我刚刚不是讲了有400-500年没有神的话，那时候罗马人统治他们，所以以色列没办法守律法所以失败还在失败好，耶稣来了。耶稣结婚嘛，从耶稣的后代，耶稣无罪的人嘛，找一个好的老婆嘛，生嘛，然后建立一个神子民的国度嘛。以色列人他不放弃了嘛，不要了嘛。为什么这样子呢？我告诉你，人的想法很多人的想法很多所以按照人的想法。耶稣上十字架这个事情这算什么智慧呢？我告诉你，这些灭亡的人、败亡的人，他没有办法理解，凭他们有限的智慧，没有办法明白，还反而认为神这样做是一个愚拙的道理，是一个愚拙的道理。那我说，那保罗说神的智慧为何缺失神的智慧呢？
啊，几个点啊？为什么十字架到底是神的智慧？基督的十字架表明神的爱。我印的那个单张有一个就是爱是人生最高的智慧，对吧？爱是神的本性，也是神的智慧。我们这一代的人啊，我们晓得啊，很多人要找什么？要找引导。所以那个心理学啊，很吃香的，在美国，你跟心理医生谈啊，他就给你算时间了。其实你跟他谈，大部分是他让你讲，然后他听你讲，钞票就每一分钟多少钱进来了？为什么？人太苦闷了，太多的问题了，是不是？为什么？那人大部分的问题都是人际关系的问题，不是钱不够的问题。人际关系的问题，我告诉你，都是因为先跟神出问题。你跟神那个爱的关系没建立起来，你很难爱人。那你没有爱，你要跟人建立关系啊，再都是出问题。所以呢，有爱就解决所有的问题。所以那些问题啊，你想的办法最高的智慧，就是你去爱人，是不是？有的夫妻关系，哎呀，这是结婚以后啊，这夫妻关系啊搞得越来越差，亲子关系越来越不好，很多关系都是缺少智慧。我告诉你，是缺少智慧没有错。如果你有智慧，你还是选择用爱来对付。十字架是表明神的爱，这是神的智慧。基督的十字架，第二个满足了神公义的要求啊，不但是爱。十字架显明神的爱，对不对？我们看罗马书第5章，对不对？我们还做罪人，他就为我们死，神的爱再次向我们显明了，也是神公义的满足，在十字架上满足了神的公义。因为罪的工价是死，若不流血，罪不得赦免。希伯来书9章20节就这样说了：按着律法，凡物差不多用血洁净，若不流血，罪就不得赦免。所以你看，这个希伯来书讲的是什么样？是讲那个耶稣做大祭司他大祭司，我们知道大祭司所要做的事情就是献祭嘛，那个赎罪祭，那个祭牲就是要流血。当然耶稣是献上自己因为神有公义的要求，我们这罪人没有办法满足神公义的要求，十字架满足了神公义的要求，耶稣替我们死，所以这是神的智慧。在十字架上满足了爱，也满足了公义，爱跟公义都满足，这是不容易，这是神的智慧。好，第三个，基督的十字架是基督献上真正的赎罪祭，叫众人的罪归在他身上，使信的人得蒙拯救。因为开完血不能赎罪，所以整个的旧约，这些杀羊献祭、祭司杀羊献祭，那些罪人因着羊。他罪得赦免吗？没有，是在等到耶稣上十字架了以后，追认了过去悔改的人，牵了一头羊给祭司杀。其实那只羊能够洗你的罪吗？不能的，还是十字架。如果羊能的话，养很多羊的人就可以犯很多罪了，是不是？不是的所以希伯来书还一样，希伯来书10章4节说，因为公牛和山羊的血断不能赎罪如果是一个支派的犯罪，可能就要献公牛来杀；个人犯罪献羊有的献羊献不起的，献鸽子总是要流血嘛。所以十字架是真正的一个赎罪祭，这是神的智慧。为什么说万次所隐藏的，在旧约的人不明白，他们杀羊不明白，很奇怪的事情。我犯罪羊羔，那杀羊杀羊对羊很多的人，他不痛不痒，是不是？杀羊杀完了就过去了。原来十字架是神的安排，真正的赎罪祭，这是神智慧的安排。基督的十字架表明罪的咒诅应该受的苦果，耶稣来代偿。耶稣代偿，人就怎么样？
人就不仁了。我举个例子哈，有2个年轻的赌徒一个人带一个去赌场，赌，结果被警察抓了，那个国家是这个赌博是违法的，2个人各罚500块钱。那这个有钱人，老爸有钱了，500块钱罚款一下就缴了，另外一个家里穷，他妈妈东借西借凑了500块钱去缴，把他儿子这个从监牢里赎出来。为了这500块钱，他妈妈辛苦了去给人家洗衣做苦工，做了好几年。直到他有一天看到他妈妈手，妈妈手怎么这么多伤啊，这么粗糙啊？他说：“哎呀，就是你去赌博被罚了500块钱，我为这500块钱做了几年的这个工厂还了。”后来这个坏朋友又要他去赌博了，我不跟你去了，不跟你去了。看我妈妈受这么多的苦，我不敢去我们知道这个受难记在美国听说有人看了这个受难记悔改信耶稣那电影是假的，对不对？但是电影所讲的事情是真的所以十字架是耶稣代偿，这个是神智慧的安排。耶稣受苦，让我们不愿意再犯罪。再来一个是基督十字架上的死，不是失败，是成了反而成了败坏了掌死权的魔鬼。刚才我们提到，对不对？败坏了掌死权的魔鬼。拿破仑在滑铁卢战败以后他发现连他的卫兵贴身的卫兵都不听他的话。你知道他想到什么？他想到他不可一世的时候打败了德国，叫他弟弟去到德国当国王；打败了这个西班牙，也叫他另外一个弟弟去当王；打败了意大利，也叫他妹夫去那里当王。他自己在法国当王，当皇帝。这一切颠灰消散，他就想到耶稣耶稣不费一兵一卒，他且死在十字架上，今天千万人还要效忠他，为他而死。我打下了欧洲这样的一个江山，当我失败的时候，一切都没有，连我贴身的卫兵都不听我的话，所以我是真正的失败者。耶稣没有失败。他不但没有失败，他是成了。他在十字架上讲的是成了，不但败坏了掌死权的魔鬼，他是成了，成功的救赎。今天千万的人还为他效命，这是神的智慧最后一点，这些点都是我根据圣经提出来的基督经过十字架才成为我们得救的根源希伯来书5章9节基督在肉体的时候，就大声哀哭、流泪祷告，恳求那能救他免死的主。就因他的虔诚蒙了应允。他虽为儿子，还是因受的苦难学了顺从。他既得以完全，就为凡顺从他的人成了永远得救的根源。他做儿子的时候，他还是什么？还从苦难、十字架的苦难学顺从。也就是耶稣基督他是弥赛亚没有错，他不上十字架，他还不得以完全。他上十字架以后，在十字架上死了以后才完全。完全是什么？不是说他本来有缺陷，不是的，而是他这一个救赎以及他的这个权柄，以及神所要成全的这一个整个的一个救恩的计划，这一切要在十字架上完成他才能够成为我们永远得救的根源当然是这样说所以他在肉体的时候软弱他能够求他能